股开高走低，最高来到17237点，中场下跌2点，收在17065点。台股上冲下洗，惊险守住季线，成交量放大到3895.4亿元。内外资呈现对坐，外资终止连三卖，买超19亿元，三大法人合计卖超2.31亿元。有些股票出现比较大的这个震荡，尤其是之前涨多的这个 Metaverse 的这些相关的股票，还有电池相关的股票，他们都因为在短线上来看涨幅过大。今天大盘它先去挑战半年线，完之后就拉回，目前看起来还在季线之上，所以我们认为说这个反弹的这个格局还是持续。涨多族群短线获利卖压出笼，连续13天大涨112%的宏达电情势反转，周二跌幅超过5%，智元也跌了超过2%，第三代半导体汉磊跌幅更接近7%。投资人必须要留意哦，当一个股票受到警示的过程里面，它势必要被迫公布单月的获利。那当它单月获利没有办法显现出它股价的这样的一个位置的一个水准的话，可能就会出现一些拉回。晶圆双雄逆势抗跌，台积电涨2块钱，联电涨2.43%，鸿海也回神。ABF 族群表现活跃，新兴涨超过3%，南电涨2.33%。外资看好 ABF 载板应用面广，而且受惠电动车。未来2年供需缺口仍高达30%到50%。高盛近期调升三雄的目标价，更大举将南电调高到930元，力拱问鼎千金。电子产品在今年度的会有更好更极佳的这个贡献。美国联准会会议脚步逼近，缩债规模投资人屏息以待。三立新闻杨超成、李文科台北报道。